大家好，我是耳机匠人。我们现在看到的是铁三角的耳机，看一下型号，型号是 LS200IS。这个耳机的故障呢，就是两边都没有声音。现在我们已经处理好一个了。它这个问题在哪里呢？我们看看啊，它这个问题就是母座的正极掉了，帮它加焊了一下。这个是一个动铁的耳机啊，两动铁，应该没错吧？应该是两动铁，一个高音一个低音。它这个密封性还是蛮好。我们看到这里一体的，我估计也是这个问题。现在我们把壳打开看看，这个开壳很简单啊，就是加热。打开以后，我们看了一下，特别注意了一下这个母座的尾部，看不出一个所以然来。我们用望远表测一下，看这个单元是不是通的。单元是没有问题的，那么它这个问题肯定也就是在这个母座的后面脱焊了，还是怎么地？我们要把它打开看看。我们前面处理过一条400的，它那条耳机是什么问题呢？它就是插上母座以后，摇一下有声音，或者动一下有没有声音。它就是这个负极啊，这个地方虚焊了，基本上掉了。看这个是不是这个问题？这个外面的塑料我们还是把它去掉了。这就是工人不细致了，没有焊到上面来。铁三角这么小的牌子不应该出现这种问题，但是我们已经碰到过几例了。我们来试一下，拿根线插上啊。用镊子夹着，是不是？所以这个小问题呢，就造成无法使用。那我们现在就把它加焊一下，把这根线焊在上面了就可以了。这个温度会很高，所以这个塑料是肯定保不住了。我们必须把它去掉。它这个焊点大一点没关系，我们刚刚观察一下这个盖子，我们把它转到这一边来，这样子，它是不会影响到这个盖的。我们刚刚在检查这个盖子的时候，发现这一个盖子盖不严，缝隙比较大。认真观察以后，原机主他肯定也打开过，打开以后上的这个胶呢，不是我们现在用的这种 B6000的胶，他用的502。最初盒盖可能也是缝隙比较大，导致很多地方502它已经固化，导致很多502聚集在这些地方。现在我们都已经把它清除干净了啊，
基本上盒盖没有多大的缝隙了。是不能够用502的啊，你用502，它干是干得快一点，但是下一次的维护的话，你开壳就会遇到一个很大的问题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希望大家持续关注耳机匠人。